朱文冠定歹书，伫大世纪圆通章疏钞内面，甲咱讲诶，念古一百种诶古报，开头第一句就是阿弥陀经啊。那念佛哪会讲念到阿弥陀经呢？念佛内底啊，结集着无限的妄念。念头不善，言行不善，啊，佫求阿弥陀佛来保庇你。哪有这种好代志啊？违背佛陀的教诲，冒充佛的弟子，这个罪过太重了。所以啊，伊念佛念甲阿弥陀佛的古报啊。观定大师这篇开始，不是讲真长，真值得咱的警惕。伊啊，这个对地界的业因啊，伊原文是咧讲。你的目的，念佛的目的，是为着五欲六尘啊，贪恋五欲六尘，五欲是财色名食睡，六尘是色声香味触法啦。为贪恋五欲六尘来念佛的啊，希望佛菩萨不必伊啊会得到，唔管伊会得到还是未得到，古菩萨阿弥陀经啊，你讲偌可怕？念佛为家己求生西方世界啊！生到西方世界，离苦得乐咯。这会当往生未？未当往生啊！西方叫世界真正是好啊！经常讲的一点啊都无错啊！超性动妙是要让你去享受的心，叫世界太好了，我去了未过离开了，错了，完全是错了。一种人未当往生，什么款人才会往生呢？哇，到极乐世界是去学习的啊，是要去成佛的，成佛了后啊，亲像佛同款的来普度众生啊。佛所需要的条件是这个啊。这叫大菩提心，大菩提心第一个众生无边誓愿度。你若是无度众生这个愿啊，
西方极乐世界就无你的份啦。这是大家袂当讲唔知影。阿弥陀佛，接引这些众生去极乐世界去做佛，做佛种什么呢？做佛就是要度众生。无一尊佛是无度众生的，无一尊菩萨无度众生。而且是啊，主动的啊。不是至尊啊，自文来客，离文往家。可是这个众生不敬佛啊，对佛无认识啊，无尊敬，甚至讲对佛也够误会，批评伊是宗教，伊是迷信。佛会去度伊袂？会度伊啊！佛是门中不舍于人啊！安那度伊呢？无用佛的身份，用平常人的身份。三十二应啊，应于什么心，得到就现什么心，无用佛的身份。这叫做显卡红边啊。菩萨南无老少各行各业，菩萨都应化在其中啊。菩萨做一切众生不请之有啊，这拢是这个经常讲的，众生无请，菩萨家己会想尽办法，要来接触你，要来帮助你。你也实在无愿意啊，一定要拜帖，要拒绝。菩萨就离你较远呀，但你回头啊，你回心转意咯，菩萨就来咯。这是大菩提心的示现啊，咱有无？如果那无，往生就靠不住咯，都要真正有啊，认真做啊。四十八愿，愿愿啊，拢是为度众生而发的啊！三种不提，为不提，行不提。念不提，这个念是最困难的，念念都嘛是为着众生啊，念念嘛为啊净化救助啊，念念为苦难的众生。